大家好，在我们农村呢，出现了各种各样的种植行业跟养殖行业。而很多人都知道，不管是种植还是养殖，它肯定是要有一定的投入。在我们当地呢，出现了一家就是非常冷门的养殖行业。这种冷门的养殖行业呢，它的投入产出比可以说是非常的好，因为它的收成快。大概需要40天左右就能够收获，而且能够得到回报。相对来说，它的投入也并不需要太多。一个棚子呢，大概在3万左右。相对来说，这种冷门的养殖行业，很多年轻人都不愿意干，因为年轻人呢，首先他是非常害怕累，也怕脏的。今天我带视频前的网友一起去了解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里呢一共有4个棚子，每一个棚子呢，从开始投入的时候到它第一批出货，大概就每个棚子在3万左右。相对来说，应该很多网友都看过我之前所拍的2个视频，它是养殖的一种小动物。这种小动物呢，是通过牛粪、羊粪、猪粪之类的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放了非常多已经发酵好的，这些发酵好的呢就要放到这个里面进行喂这些动物。很多网友应该是猜到它是什么动物啊，它就是很多钓鱼爱好者非常喜欢用来钓鱼的蚯蚓。这个蚯蚓养殖呢，它是一个比较累也比较脏，所以很多年轻人不愿意干的一个活。这是我朋友所养的啊，他应该是在里面，我们去看一下。正好朋友这边来了客户啊，我们听一下。紫色是吧？对，颜色就不一样，看到没有？那种就不一样的，看到它头不是很紫的，它这个都是吧？是这个没关系，它会晚上的话你一吃它就会跑上来。这个紫蚯蚓呢，它长大以后啊，一条呢都有筷子这么长，这么长。等下我那边挖给你看一下，这边呢就是比较小一点的，看到没有？哇，好多啊！是啊，这是紫蚯蚓嘛？下面好多。对，它现在白天它是比较怕这个光，怕见光。你看它很快就钻了，不喜光嘛？对，你看，所以我们养蚯蚓呢，也是要根据它的习性来养殖的。关于这个牛粪、猪粪怎么样去发酵呢？我们也可以听一下朋友怎么样去讲解的。就是这个时节嘛，差不多也就是阴雨也比较多。对，如果说是太阳好的话，按你说的应该也没有问题。你在太阳底下暴晒的话，也是很快的，确实很快哈。当然加上你就晒干以后，你还需要去铺这个床嘛，是吧？你还要把它拉进去，可能也要一段时间。你别看这个啊，这个如果说就是我们来说啊，就我们单干，或者说只有一个人的时候，你干一件事情可能要2天来，2个人就更快一点了哈。这个东西这就看自己。所以说我们这种方法是在，比如说我这次碰到的问题就是这种，我当时我以为他帮我拉过来的是这个全压榨好的，对，就是碎的那种，没想到拉过来是半压榨好的。而且那个时候我还拉到里面去晒，但我外面也确实没有这么多地方去晒的，我就只能铺成床以后我就把它晒，就是所以说大棚就已经盖住了太阳，没办法直接暴晒，是啊，就拖了我时间，然后你就用这种方法，然后我就只能用这种方法哟。刚才听我朋友讲了一下这种蚯蚓养殖，它的出货率还有就是回报率啊，它的价格。像这种价格呢，批量订购的，就是出大货的情况，10块钱左右1斤。而且这种蚯蚓养殖呢，它的回报率相对来说也是比较高。像这种1米的样子就能够产出10斤蚯蚓，相对来说它的产量还是比较高，而且大概在45天到50天的样子就能够出一批货。养殖起来也是比较简单，只要掌握了粪源方面的问题，都是很好养殖的。来到朋友这边呢，也学到了不少的这个养殖方面的知识啊。相对来说，我这位朋友呢，虽然说因为这几年的话生意不好做，而且前几年的话也一直从事这个养殖行业，
到发现这个冷门的蚯蚓养殖还是一个重大的商机啊。相对来说，它现在订单量跟客户量都非常的大，而且它的货源呢就是不足，所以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后面又开始扩建啊。这个扩建的规模从这边到我身后啊，一大片都是这个蚯蚓养殖，加上前面刚才我们刚开始的那一段呢，总的算下来，它的面积达到了28亩。其中有另外一位朋友呢，他的规模更加的大。反正这个供需量的话，就是非常的紧缺啊，所以满足不了市场，所以面临了就是这个一个养殖蚯蚓的好商机啊。不知道这种年轻人不愿意干的这个蚯蚓养殖，有没有网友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机遇啊？而且现在靠这门养殖发家的人也不少。今天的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